Hello，各位亲爱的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情书》这一期的熊猫九仙第一视角。那么为了大家更详细的能够了解到熊猫九仙这个英雄的变态之处，那在视频前面呢，我就给大家讲一下，详细的讲解一下他的大招吧。那我先口头讲一下吧，因为他的大招，这个持续时间非常短，只有15秒6级的时候，基本上加点就是主 C 了，这是毫无疑问的主 C。然后你前期看这个，如果是对面法系爆发多的话，你就把这个技能忽略掉，加黄点。那基本上就是有大加大，然后前期点个1-2级最全，还主 C。熊猫这个英雄，我觉得在路人当中综合能力是非常强的，而且胜率也是极为高的。节奏真的非常好了，他用这个英雄带节奏真的是非常容易，非常简单。那就是在路人当中，我很少碰到就是熊猫九仙玩的非常溜的，可能就是大家对这个英雄不了解，不愿意去学。那么我先给大家口头讲一下他6级的大招吧。他6级我觉得很像Leon，就恶魔巫师，单杀能力非常强。如果你不吝啬你这个大招的话，6级的时候你就可以，就是尽量去踩到他，因为这样能够帮助你的单杀，帮助你单杀的这个成功率。踩到他之后呢，马上开出你的大招元素分离，这时候你就有3个熊猫了。这时候你得手速快点的，马上框，把3个熊猫都框住。但是框住的时候你先别急，先看一下你框，就是你3个熊猫你是框的，就是你用贴背切换啊，切换到这个土熊猫，然后递一下。地下之后呢，你把这3个英雄去 A 他，因为他这时候是晕眩的。然后同时，马上找到你的风熊猫，然后按 W 就是隐身，然后破影一击 A 出来之后，这时候你还是在控制风熊猫，然后马上 C 就是吹风，然后你这时候你再点一下你的土熊猫的石头 CD， 就是晕眩的 CD， 好了之后马上净化掉。净化掉之后，再递一下，用土熊猫再递一下，再晕一下就是，然后再 A 一轮。这样的话，基本上大多数，比如像中单冰魂啊、Leon 啊这种有控制技的，照样能杀。还有很多英雄，除非就是女王这种有闪烁的这种英雄，这样你是很难杀的。如果一个人的话，那我这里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大家看好了。这样我刚才说的就是，6级的时候。熊猫九仙的一个非常极限的一个伤害，你看，因为我是单机的，我只能用这个野怪来演示了。先吸一下，然后马上分身，把手泥框晕一下，破影一击，然后吸，然后等一下，看 CD 好了啊，把它递下来，然后再递一下，然后再破影一击。这样就是熊猫6级的时候一个非常极限的伤害吧，当然你操作要好，就算没有极限操作也没关系，你大概知道这个套路就行了。然后给大家讲一下，到了中后期之后的这个大招的使用吧，就是更高端一些。我不知道我讲的好不好，我的那个表达能力比较烂的，所以那个什么，2013。14的时候表白老是不成功，开玩笑。当你到16级的时候拥有不管你有没有 A 杖，反正没有 A 杖的话也是有19秒的时间。这时候打路人局，如果对面你先看对面就是牛头 SK 之类的有没有跳刀这你得都注意到。你到16级之后开大，同样是3个熊猫都圈住。利用这个土熊猫的晕眩配合你队友去杀人，这个火熊，然后这个风熊猫呢也是隐身，但是可能就不会像刚才6级的时候那样做了。这时候你就得去找人了。找哪些人呢？就比如说中后期的时候，输出最高的人，比如像物理输出最高的人，或者是法系输出最高的人，就比如像。虚空这些你肯定是优先把它吹起来的，还有像露娜、月奇这种核心你可以把它吹起来，然后土熊猫还是跟着队友配合队友去杀人。
然后吹起来之后，你就可以隐身在他旁边，等这个吹风 CD 好了之后，继续吹他，让他一场团战都不能有所作为。然后这个火熊猫，如果对面牛头有跳刀，SK 有跳刀，你找到他人之后，你就可以用火熊猫马上去贴住他。这样的话，你3个熊猫就用处非常大了。其实这个大招是非常灵活的，操作呢，我觉得不难。相比蒂普斯、卡尔这种简单多了。而且用的非常顺手，基本上圈一圈，然后用 TAB 切换，然后必要的时候，就单点风熊猫W 过去吹人啊，用 C 吹人什么的之类的。然后它这个风熊猫的进化，可以把吹的人给马上就是掉下来，而且进化作用很大，它就算别人吃了隐身符，你照样也可以把它进化出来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懂？如果没有听懂的话。怎么办？没有听懂的话就自己去实践一下我刚才的那个就是套路，多打多练嘛。当初我玩卡尔的时候也是多打多练。那前面的介绍就到这里了。然后出装什么的话，其实大家在网上搜一搜就可以搜到的。本来我是不太想就是做一个类似9神的提高班这样，但因为我的口才并不是特别好，但是真的希望大家能够更加了解这个英雄，所以才跟大家讲一下他大招的威力。那么就到这里了，大家看视频吧。哦，对了，还有就是抽奖环节是，以后都放到了片尾，大家注意一下。那大家看视频吧。大家好。那看到刚才我那个详细介绍了熊猫的大招之后，相信大家也是非常跃跃欲试不管是想自己去打打看，还是想看视频我非常确定的一点就是熊猫这个英雄真的是非常强。那大家熟练了之后，这个天机分数肯定是直线上升，然后发现他是一个非常 bug 的英雄，然后渐渐的就爱上他了，和我一样。那这局的话，我是和我一个朋友开的一个2人黑。2楼信徒，然后这局的话是随到了一个熊猫9仙。那我决定打一把了，先看一下这个队友的分路，看看我们的猛犸或者是风行者有没有走中的。猛犸也是买了小鸡。Name your poison. 买了一组眼，可能是去猎单的。对面10楼是蕊了一个水人对面还有发条拉比克。拉比克也蕊掉了，那可能就是发条中单了。那我的话，因为是853队友帮我买鸡了，那我直接是瓶子，然后一组吃树，3个树枝出门。我们这边英雄好像分路比较尴尬，风行者这样的话不知道去哪儿。大家看到风行者身上也是和猛犸差不多的装备，而且也买了假眼，对面又蕊了一个仙女龙。这样的话，对面要等级的英雄比较多，看一下可能是仙女龙猎单。如果发条中单的话。我们这边还有一个 ID 是符号的，就是像横竖撇这样的符号的。这位同学他是我这个发条前期一开始就吸引仇恨来打断我的这个补刀节奏，看来也是比较会玩的一位同学。我刚才说到这个就是吸引仇恨，害得我这个法师兵没有补到，刚才也是狠狠的踩了一脚。这个横竖撇，暂时就这么称呼他。这局是打了一个迪亚，是最近就是我打路人局，碰到了一位2000分出头，但打得非常不
不错的一名选手。打发条的话，不难吧？就因为发条这个英雄我也是比较了解的，所以打他我觉得还是比较得心应手的。就是和他拼的时候，拼完了之后，你回头先不要急着磕磨平，因为他这样的话就很可能被他的导弹马上就打断掉，这样你就非常伤了。这里我们是烈士路2人组，波形加猛犸，猛犸的话是已经送出了1血。另外要注意一点的就是在你兵快没有的时候，这样你就得回头了，不要和他拼了，因为这样如果他第一时间开出弹幕，你很可能就会被他给玩死。这里我也吸一下兵的仇恨，马上2分钟了，看一下神符下符。因为跟发条对线，不管是他跟你普通攻击对 A， 还是用导弹炸你，你的血量会被他耗得比较多，所以你也不要吝啬自己的蓝，有磨平有的踩就踩。2分钟下符，刚才发条去看了一眼又回去了，不知道有没有被这个谢景荣给吃掉。谢景荣现在也不在线上，有点不好的预感。果然没有。这个发条的话，我是不太敢跟他去同一条路去看符，因为我没有鞋，被他撵上的话，就很可能被他单杀。忘了跟大家说，发条是这个就是圆盾的，所以我 A 他不怎么疼。这里我是做出了我的鞋子。这里他是开了弹幕，然后一个框把我框在里面，但是我觉得他是杀不掉我的，因为我附近有很多小兵，他可能是想耗我一波，看到我没有磨平了。磕了大药。这里我们上路比较劣势，上路看一下，应该是他们冰女、水人加 THD 双头龙的3人组。这里我看见我队友来了，但这个猛犸有点急，先冲了。我们的应该等人马过来，等人马过来的话就比较稳。刚才我不上的话，猛犸也是被看见了，可能觉得上路不好混，想来带一下节奏。这里发条是他是运来的魔棒，把魔棒全吃了，状态全满。而我的话没蓝这样的话我就队友正好是帮我控上路神符，那我就吃。这2名队友是直接往上路跑的，没有帮我控符。这样的话加速我可能吃不到了。双头龙肯定是杀不死的，我就回线上继续混6了。这局的话比较劣势，下路我们小黑单帕克的话，这个帕克能混能补刀，而上路的话我们已经是比较劣势了。中路我觉得应该是55开吧，我现在补刀是21-3。感觉我会比他先到6。上路又是拼得比较凶但是好像暂时没有发生人头。上路我们的人马又是被杀了。上路我们是风行猛犸加人马的确不是特别强势。现在的话我血量比较充足，就是比较缺蓝，那我准备是打到1000块去这里有个红点，准备去野外商店买个秘法，这样有个红点的话我就绕一下，就直接去上路，然后再绕到野外商店。后面是发条已经到6了，这样我得注意一下，一个导弹应该是开视野，躲一下他的钩。这里我们猛犸是会错意了，先上了。这一波的话我没6不太好打，猛犸应该是要先被他被发条打死。我刚才踩了一脚双头的一个 T， 这个风龙非常漂亮。我们的
风行者也被冰女的一个E带走， Have one on the house. 赶紧去买出秘法鞋。 Oh, gladly. 继续回到中路混6，这个买个秘法的这个路程都这么艰辛。 Is trouble brewing? Oh, gladly. 如果刚才有6级的话，那他们肯定是这一波肯定是灭了。 I bring pandemonium. 到6， Give it a shot. 这发条应该是回家补给了。刚才大招也用了，勾的是双头龙，勾他队友逃跑。 Get crashed. 这个发条感觉玩的还是非常不错的。 On the house. I'll put it on your tab. Name your poison. 斜屏，斜屏的发条， Have one on the house. Oh, Pandaria. 觉得这发条对我还是有想法的啊，对我还是有想法的，因为就是我们的人马是跑到下路去，然后被 Shot. 帕克和双头龙逮到。 You seem a little parched. 刚才说到这个，我们的风行者也是不在上路混经验，来到了中路，然后又跑到上路了。 Shot. Name your poison. Oh, gladly. Our allies' 我们 town 上路是猛犸在被水人追，还差最后一下。其实我觉得风行者就应该待在上路，他来中路的话，其实更危险。我觉得 Our 一个发条就能单杀他。 warriors enemy. I'll put it on the tab. 发条是开了弹幕在收兵吗？这里想杀我，但是这里我犹豫了一下。我是又想开大又不想开大，我是认为，第一个我是刚刚在看上路，然后这个双头龙回头了，我是愣了一下，也是比较劣势，所以打的比较晕，头脑比较不清晰。现在是8分钟0比8，非常 Fresh, cool. 应该是我们3路都没优势。我觉得下路的敌2也是 This will 帕克级高了之后也是比较难打。 I'll give it a shot. Oh, gladly. 死了一次，省了一个大招。 Gladly. I'll put it on your tab. 这样的话，我得现在注入 Crashed. 继续混级和打钱，然后尽量找一下节奏吧。 Prepare to get crashed. 现在比较难，因为他们冰女双头龙爆他们比较多，保这个水人，然后 I'll put it on your tab. 这双头龙也比较肉，冲上去踩他一脚也踩不到。 I'll give it a shot. I bring pandemonium. 放眼望去，3条路没有人可以杀的。 I'll give it 水人的话非常难杀，而且我们队友等级非常低， Have one on the house. I'll give it a shot. Have one on 所以 the 我们野区是 Oh, gladly. I'll give it a 这 shot. 里一个束缚技没有束缚到， On your tab. 野区我们的猛犸又挂了，应该是看一下是被发条杀的。 Gladly. 刚才我们风行者已经是提醒他了，提醒他这个发条隐身，他没有注意到。 Prepare to get 这样的话，我们是0比9的一个比分。哎，这里发条一颗导弹直接勾我，这次我就不给你机会了。 trouble brewing. 开隐身破影一击， You see. 这里很可能杀不到，杀不到就算了，我就不追了，因为很可能 I'll give it a shot. You see. 追深了我就走不掉了。 Have one on the house. 这次我是果断开了大，不然的话 On the house. 又得死在发条、双头龙和冰女手里了。 Another round. Oh, 10分钟上路分身，这局打了3路崩盘。 prepare to get crashed. 可以看出来我们队友其实也有点迷茫，他们 Have one on the house. 就是上路带不下去，就老是喜欢乱跑， One on the 乱跑就更容易被抓。 You seem a little parched. This will 现在刚开完大招的我是没什么用处了，我现在就是希望队友能够混出这个等级。 This will be grisly. 现在我赶紧把线推过去，这样的话会比较安全一些。能够混出等级的话，我觉得还有的打，不然的话， Put it on 被对面打了一个现在是一个碾压节奏。 round. 我看一下0比9，就我们的小黑没死过。这发条又是从边路窜出来一个勾，勾到了我们的猛犸一个 D， 这里我直接 TP 了，因为对面已经冲进了我们，冲到2塔还要过去一点。
一个踩骗下帕克，冰女E了我一下，所以他们是4个人。放我风筝了，开始中了非常多的小技能，他们也又开始冲了。4个人，把我活活的玩死了。这边，小黑，我觉得小黑真的是玩的还不错。看到我们劣势也没有乱 TP， 没有乱支援，而是有自己的节奏，然后还带掉了他们的2塔，这让我非常的惊讶。就是小黑居然在11分钟非常劣势的时候，思路非常理智，非常明确，就推塔，来给团队增加节奏，来给团队就是增加经济。这里我觉得小黑玩的非常不错，然后我跟他交流一下，让他先做 BKB， 因为对面的阵容，如果他出了一把 BKB， 他就可以非常进行他非常恐怖的输出，没有人能够对他有非常大的威胁。我开局也不是非常顺，第一次死是自己没有选择开大招，第2次的话，看到对面冲塔了，我是看到对面已经冲到2塔了，然后毫不犹豫的一张 TP，然后 TP 过去发现转角遇到4个长手，被他们活生生的给放风筝放死了。一般打到这种局的话，我是不会去抱怨队友，这时候就是自己就是得更加的专注一些，想一下为什么会这么崩，多想一想，然后怎么说呢，就是努力的让自己这边的节奏稍微好一点。对面水人是坚韧球。对面帕克也是等级非常高，就我们这边的酱油真的等级太低了。风行居然又是8条冰女双头龙，风行者是肯定挂了。我在想身上加速神符能不能够杀掉2个酱油。我们把那个地距离非常短，我是直接开大了。这边冰女要挂，先地下冰女，我们的迪亚再切双头龙。好，冰女挂掉，这波总算是突破0弹。Our allies' town needs help. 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the enemy. 这是迪亚的第一波支援，也有收获，非常不错的一个节奏。我的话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已经是2300了，跳刀已经是有了。8条的装备相位鞋那个骨灰。其实我的装备和等级，装备并不差，等级也并不低，就是我们酱油比较惨。还好这个水人的装备路线，这个装备路线就是林肯，这个装备路线其实比较拖节奏的。大家可以想一下，他现在还没有2000月球，到20多分钟他出一个林肯，这样他的发力期会。大概是35分钟以后吧，就觉得这段这里我直接 TP 了，是双倍，过去踩一脚非常极限，但是我们的小黑还是挂了。这里一个帕克没有拨过去，没有传过去，这个帕克移速不击，再 A 一下，我的双倍的攻击非常厉害，再 A 一下，他想传走，直接踩一脚了。不然，如果我再去 A 的话，我会有这个攻击间隔，很可能被他传走了，这样就黑了。我现在是没有大招就不追了。这波我觉得迪亚的换还算值得吧。那我们回到刚才那个话题，就是说水人的装备。大家可以看出来他们的阵容，帕克、THD、冰女8条，虽然说有一定的爆发，但都不是太强，只能杀一些就是说我们等级低没装备的一些酱油。那我们就可以劣势的时候就可以这个点把这个点当做可以突破的一个点，就是说
水人现在就一个波，他们5个人的话，等我们有等级，有一些小装备了，称血的装备，其实他们打架面对我这个，我马上11级了，11级的熊猫也是非常头疼的一件事情。我们这人马又得挂了，想杀水人，直接被水人秀死了。他们现在也只能抓一些我们。就刚才说到的酱油等级没等级没装备的一些酱油，只要我们的，我觉得这里我也和小黑说了，叫他小心一点，因为现在我是有看出来小黑是比较会玩的，所以跟他的沟通要多一些。双头龙中路。上路他们还没 TP， 迪亚的话也是不想带线了。双头龙做一个梅肯，也先踩一脚，我是有大招的，先不放大，开大招，先杀双头龙，杀了之后回头配合迪亚看能不能杀人了。这边一个发条，不过我是想追上面那个人的水人可以追，把冰女先追起来，冰女还没有用过技能。踩一脚，好漂亮！这个人头是被人马收到，他们的刚说了，他这个水人的装备用处不是特别大的，他既没有物理输出又不肉，冰女还在带线，上去踩一脚，这样的话他冰谁都不是，成功的帮我们的小黑拿到一个人头，小黑的话也是 BKB 在手了。这样的话，我们打团打起来会，就小黑这个点，他输出几乎是完美输出。哎，这里他们一个 TP， 这样我得挂。帕克也是，刚才没有看到帕克是做出了跳刀，我是叫队友赶紧闪。这波感觉还是不太好打。虽然迪亚能够输出，但是他们的状态都不是特别好。还好这一波是，没有人挂掉。我们的风行者也是努力的在出着自己的梅肯，用 AOE 清兵守塔。这里。水人一马当先冲了过来，应该是回到自己大招那边，想收上路的线，直接过去踩一脚，不让他这么容易的打钱。其实水人现在打不到钱，非常郁闷。这样我再骚扰他一下，拖延一下他这个林肯的速度，因为他出了林肯之后就是一个疯狂的打钱时间了。这里是先买一个1200，准备出 A 仗。现在我们这边其实人马、猛犸和，这里我的大招在 CD， 刚才看了一下，还有几秒。猛犸一个大，这个大非常漂亮，我上去先踩一脚。冰女开大这边双头龙先挂，发条也挂，冰女也挂掉。这波打的就非常漂亮了，猛犸这个大还是起到了非常关键的作用，而且我们有迪亚的这个非常，他现在的输出其实已经是非常高了。这里我让迪亚去收线，这波的话我们不打也可以，因为现在迪亚，我觉得迪亚成长起来比这个水人要快得多。这里我是准备，他说没有 TP， 我是说，他说刚 TP 在 CD， 哎，这里一个风行者是被我抓到了，我买一个 D， 这个小黑非常漂亮，给了一个沉默。我刚才说，其实我们现在人马、猛犸还有风行者的装备是不会变得太快，就是说，不会有太多的这个变化，因为他们打钱非常慢。现在我主要是就是看，这冰女，我想踩又不想踩，因为我是有大招的。这边他勾了我，居然，我这边是有大招的，一个晕配合我们迪亚的分王输出，这里吹了双头龙，等一下这个 D 的 CD， 就打双头龙，不要追这个冰女了。这双头龙肯定也得挂，卡一下位，
再卡，我还有一脚踩。现在主要就是看这个我们小黑装备的这个进展速度。这一个兵女刚才去看了一下神符，这个兵女是肯定挂了，所以我也不急。我们黑色剑士魔马已经是大杀特杀了。其实现在节奏就是有一点掌控在我们这边了。现在打架我们也可以有一个优先权打先手的能力像之前都是被他们抓着打，因为现在其实我们队友也是挺给力的，就是落单比较少。其实我碰到很多的就是喜欢一劣势，就是自己打钱然后出一些奇奇怪怪的装备，也不喜欢抱团，不喜欢买眼。其实我们队友，说实在就是可能水平跟对面有点差距，但是心态都是非常好的，现在心态都是非常好的选手。又买眼，然后又抱团，这样的话我们一起打出非常强势的几波之后，然后这个局面就稳了。首先呢，我的等级装备。都有，小黑也是，我们这两个点就能给对面造成非常大的压力。他们自己可能打得有点乱，前面几波，可以说送的有点多吧。这里我还差800块钱就可以做出我的 A 仗。中路这个塔可以不要，但是上路不能让这个水人待得太舒服。我们上路的2塔已经被水人磨在了半血。继续过去踩一脚。其实他出了林肯之后打架我就不用去管他了。开了大招之后，我需要做的就是去配合 BKB 的小黑去杀更多的人，然后我的大招就是配合他杀人和留人嘛。这里我是打字让队友集合推中，因为我是有大招了。现在我们要主动的找对面打架，因为对面看起来，对面感觉我觉得对面是这样的，就是感觉上打得过我们，所以打架一点也不怂，愿意跟我们打，但其实是他们打不过我们的。这里一个双头龙，我跟队友说别管了，队友不停的在打信号。哎，这里又是一个冰女魔马，一个空踩，但没关系，我这个踩距离非常大，是一个水人的幻象。风行的梅肯也是做好了。这个塔我们已经是势在必得了，可以看出来对面是感觉不太肯跟我们打正面了。8条的导弹应该是在边路，在右边，在我们的右侧，但是我们可以不去管它。帕克，哎，这个冰女就是真的了，直接开大了。看一下还有没有人了，还有水人。水人的话，我先破一下他的林肯。还有双头龙。这里我的大招，哎，一个大，非常漂亮。所以他们两个都有死，还有8条也勾了上来。再给个踩，再给个地，我们的魔马还是挂了。这里我们的迪亚在疯狂的输出，这是8条也挂。再给个地。我们这还是挂了，我们的小黑还是挂了，但没关系，这波我们还是打转的。这里风行要让开，因为他还有沉默，先给个地 ，A 一下打出了丢失，漂亮，这个炮肯定要挂掉，先踩一脚被他跳走了，但没关系，未有跳刀 ，A 2下挂掉。哎，这里我们的风行者在后面是被帕克的一个波给 boss 了，这里我也得挂他，但是这波是非常赚的，大家可以看到他们的水人是买活的，还有8条都是买活的，这波其实我们。打转了，同时也把我们的这个士气给打出来了，应该可以这么说吧。水人林肯之后再买活，是非常伤的。我们的迪亚现在还有2700的存款，现在我们的人头比分也是追了上来，我的数据现在是841。人马裸跳刀，裸跳刀的话也是可以，我们打先手也是非常厉害的，非常强势的。
大家可以看到，现在他们的酱油和我们的酱油装备已经是差不多了，所以现在我们已经没有劣势了。我们的迪亚现在也是在马上做出自己的分身，跟队友说现在不着急的拖得起，因为这里是8条抓了我们落单的人马，因为是说迪亚大神。 面对这么劣势的局，能够不慌不忙的去看清楚局势，去思考啊，所以说叫他大神。现在我已经16级，最强势的时候，看他最强势的时候，现在这个水人，其实水人的这个发育的进度完全是已经被我们拖住了。他现在只有一个林肯加一个1000的这个加敏捷那个1000块的东西，所以把他的分身打掉。其实水人的分身，我觉得是挺重要的。 把他分身打掉，可以拖一下他这个刷钱的节奏，而且万一他们跟我们打起来了，他不能第一时间赶到。这边一个8条是可以杀的，但是不想浪费这个大招。现在的话可以让迪亚去带上路，上路 TP 的应该是迪亚，迪亚和我的想法还是差不多的，迪亚去带上路，然后我们全部过去，跟他推上，因为现在中下2路线对我们来说是非常好的。现在推上路逼他们打架，其实他们现在也来不及推线了。哎，这里人马开了大招，看有没有机会。 水人的话是不停的在转属性，一个踩到了，一个束缚机，我再过去一个踩，龙马一个大招，小黑能不能赶过来？给了一个沉默，但是好像没给到。这里我是等他播，看了一下他是没蓝了，那我就慢慢的跟着他，等我第2个踩 ，A 一下，再 A 一下。我看一下后排，我们的猛犸是挂掉了。这里我直接开大了，双头龙。 我们的迪亚在追8条，我是先追这个双头龙了，在第1个成功杀掉双头龙之后，还有一个8条也得挂，先吹起来。8条是没有逃生技的，杀他非常容易，把自己框在了里面，那肯定是必死无疑了。这边帕克也是不敢扑过来。 现在是我们追到他们二塔那边了，给他们一点颜色看看。这边是帕克还在秀自己的操作。其实他们对面，我觉得水人出 BKB 不知道会不会好一些，因为 BKB 的话。 他出林肯其实也可以，但就是自己的节奏被打乱了。所以对面玩的还是挺不错的，像帕克8条，或者是双头龙，水人这些兵女都玩的挺不错的。突出的我觉得帕克和8条我觉得比较突出，比较优秀吧。 现在我身上是买了一个板甲，我现在在考虑是出冰甲还是出强袭。这里我跟我们的小黑说，让他补一下，然后，这里猛犸是帮我控到了一个隐身神符，让他补一下，然后我们推上，推到他们最后的一座外塔，这样就局势就完全的掌握在我们手里了。不管我们是补一波去打肉山，还是推高地。 对我们来说都是比较优势的。现在感觉是他们的节奏就像我们前10分钟的节奏一样，不知道干嘛了，到处乱跑。然后只有一个水人敢打前，就让队友都来吧。打路人就是执行能力要好一点，就胜率会高一点。这里我们下路的人马已经是把自己搞得残血了，就跟迪亚非常霸气的打了一句：“既然他们不来，我们就2打5 ，Go！” 也是一个帕克。
还有一个水人，这水人不知道能不能杀，能不能给他沉默？他顶级沉默的距离是非常远的，给了一个 D， 上去踩了一脚，减速减得非常厉害。哎，直接开大招了，这里可以留双头龙。哦，双头龙是必死了，看下面有没有再可以留的。帕克，这个帕克是非常跳的，非常爱秀的一个选手。看有没有队友跟过来。应该是要跳走了，但没关系，还是可以递到你。给沉默，跳过去一个踩，再给个 D。哎，这里是丢失了视野，但没关系，一个大招非常漂亮，两个人都得死。我们这里人马是被8条单杀的，这个8条是专门找着我们落单的，抓得非常准。开了个隐身符，但是过来8条直接 TP 了，我们也没有留人技。刚才风行者的束缚技是提前用了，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破他们的高地。风行加了一口没啃，这路高地我们已经是势在必得了。他们两个 AOE 对我们造成不了多大的伤害。等他们全部复活了，想打的话，其实我的大招已经快好了。哎，这里水人是迪亚开的 BKB， 这波我是没有帮他踩到人，但是还杀了一个双头龙。现在已经够了，我们已经破到他们的高地了。哎，这里发条是看准了我们迪亚没有 BKB， 所以我给了一个 D。这迪亚是肯定要挂了，我是救不了了。刚才是看准了我们迪亚没有 BKB， 非常漂亮的一个勾，杀死了我们的小黑。这样的话，我还是决定做一个兵甲，减速流。吃了一个双倍神符，看看有没有什么作为。先把兵甲买好。这8条应该是对面应该是有眼的，8条直接把我炸了一下。但是我有大招的，你想框吗？不让你框，哎，我还停一下，再跳走。其实我刚才可以杀他的，就是我想比较稳一些，等这个小黑过来，我们一起再退一路，或者先打个肉山。这里我要先回家补一下了，因为我的状态不是特别好。哎，这里一个空血的猛犸，小黑身上3000，小黑真的打得挺不错的，这个分数段呢，我觉得很少能看到。其实小黑这个英雄不是说他小，就是说他思路比较好，心态比较好。哎，这里我们的，哎，我已经开始说我们的肉山了，我们的肉山已经是被他们打掉了。对，我开了一个雾。帕克是在做紫苑，不知道是不是针对我的，但是我觉得，就算他把我紫苑住了，他们一轮也秒不掉我。而且在我们 BKB 迪亚的存在下，他们很难去激活秒一个人，那会付出非常惨痛的代价。现在我的数据已经是13-4-14。看一下我们开悟能不能有所收获，上路又是一个隐身符。冰女在中路插了一个线上眼。帕克不应该也有自己的紫苑了，水人的话还是在下路继续在线。其实现在我们已经是不用去抓他们了，觉得没有特别大的必要。现在只要是打正面推塔就 OK 了。这波推掉2塔之后，如果他们2塔不来守的话，我可以利用我这个装的隐身符，直接去他们中路的高地那边切后排。这样的话他们肯定不会注意到我，因为他们线眼只有在中路外面一点点，就他们高地下面一点点。这样直接吃隐身符，因为我们现在正面有迪亚的 BKB 输出，我只要能够切后排，那我们正面是一点问题都没有。这里他们差不多人到齐了，刚才看到水人也 TP 了，我们先跟队友打字交流一下，说打，这边一个踩中2个，直接变身，吹8条，打后排，打双头龙，这边还有一个火女，风行猫隐身，继续吹这个8条。
净化掉，再一个 D， 这边风熊猫再隐身，水人一条命已经交代掉了，这边8条是肯定挂了，给个 D， 哎，这个 D 可以给水人跳过去，先一个 D 再一个踩，不过他们已经是4个，已经是没希望了。这局的话他们已经是没有什么希望了，也算是比较励志的一局吧。然后最近元旦嘛，元旦这个活动还没有结束，淘宝也是在冲3钻，所以有非常多的优惠活动。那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片尾，给大家带大家逛一下淘宝。然后感谢新老顾客的支持，咱们下期再见，拜拜。好的，那么看完非常励志的熊猫9仙之后呢，请叔带你逛逛我自己的淘宝小店。那首先这个页面大家可以看到非常多的套餐，那下面秦叔就一个一个为你介绍。那首先先介绍的是最近非常热卖的一款灭神鼠标，非常霸气的磨砂限量版。那这款鼠标的售价呢仅仅只有79块钱，这还不止，而且还有包邮。那还送赠品，赠品就是这款非常厚，就是冬天嘛，大家打多大可能会手冷。那这款鼠标垫呢非常厚，45块钱还是48块钱，是赛事专用的鼠标垫。那还有送脚贴，那如果你有要求的话，还可以送这个签名照。也就是说79块钱包邮，不仅包邮，还送鼠标垫，还送脚贴，非常实惠。那重要的就是买东西嘛，都要看这个售后。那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售后，秦叔给大家保证，这个保证是7天免费试用的，而且12个月内无人为损坏的都可以免费换新的。这就是我们产品的一个特色，而且它的这个质量非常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评价。一般买东西我自己也会先看一下评价，评价都是非常高的，大家可以看一下。都说这个性价比真的非常高。好了，那么搭配这个狼蛛龙牙背光键盘呢，也是一个套餐。这款键盘我自己到现在还在用，又漂亮又实用，价格又实惠，而且质量又好，也是一款比较热卖的。那么这个有个套餐就是便宜9块钱，虽然便宜9块钱，但是这个赠品非常多，总之性价比非常高，而且买这个键盘呢还送这个手托。那么接下来呢就是牧马人电竞鼠标垫了，相信大家对这款鼠标呢不会陌生，但是衷心的提醒大家，这款鼠标因为我也用了很长一段时间了，但是我的手中小手吧，这款鼠标其实适合比较大手的同学，手比较大的同学来用会最舒适。那这款鼠标呢价格168元，现在送25块钱的幽灵披风鼠标垫，然后包邮，然后也是1年内有任何质量问题都可以免费换新的。然后搭配这款鼠标，搭配这个键，搭配龙牙背光键盘是便宜27块钱的。然后店里还有这个套餐，大家都可以来我店里逛一逛，我店里还有非常多的外设，耳机啊这些都有，而且都是包邮。最近大家要抓紧这个元旦的机会了，而且淘宝店也是在冲3钻，肯定要谢谢新老顾客的支持。然后大家就看下面是抽奖环节。好了，到了抽奖环节了。那么可能现在这个把抽奖环节放在后面，很多人可能都忘了这个视频留言送鼠标这个活动了。那现在多提醒一下大家了，现在抽奖环节在片尾了那么上一期呢70页，那么我们就揉70。好，28页的第10楼。好，那么下面给我出去看一下谁是幸运儿。好了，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我上一期的DOTA 双轨实施轨和优轨的合集。那看一下这部视频一共有2087条留言，现在我已经翻到了28楼第10页，1、2、3、4、5、6、7、8、9、10，美，羊，来晚了，你来的一点都不晚。
那恭喜你中奖了，一会儿我给你发站内信，然后现在开始起呢，这个赠品，抽奖的奖品是灭神鼠标，恭喜你这位同学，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